Hi, my name is Kai Yuan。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拍片日常啦。那我们今天要拍摄的就是人在讲对白的时候，然后还有人的表情的部分。那我已经把我的稿写好了，所以我们只要想办法把这些内容塞到我脑袋里就可以。今天我想要让我的背景看起来有一点不一样，那我白色的背景布，那我们就要想办法把它夹到我的柜子上面，让整面墙变成一个白色背景布。好了，完成，那我们就用两个晒衣夹就想办法把它夹到柜子上面。接下来我们来想办法灯光打灯的部分。那我想要有点像是阳光这样子洒过来照到这个背景部，因为像是白天然后有阳光日出的感觉啦，就是不是正中午的阳光，是日出有一点角度的太阳，所以我要拿一个比较大的柔光伞，因为我要打比较大范围，就是可能到胸上甚至腰上，所以我要拿一个比较大的柔光伞来打，然后我们要把这个小柔光伞换掉。OK， 那我们快速就把柔光罩架起来。那我把前面的柔光布直接把它撕掉，就是中间跟外面那一层全部都撕掉。现在就是一个裸灯，直接用柔光罩照出来。那照出来的效果就长这样子，就是有点硬光，就是还是有立体感，但是又有点柔和，就是影子还是被打淡，因为它这个面积算是蛮大的，而且它的平行光不是完全的平行光，它的材质的关系啊，它就是还是会有一些旁边照过来的光线，所以就是让你的影子会变更淡更柔和，这很神奇的效果。 OK， 那我们快速架好我们的摄影机无线图传跟跟焦，那我们就可以轻松来自己跟自己的焦，真的是超级方便。像我自己一个人这样拍摄，我没有办法去跑过去然后调一下焦然后再跑回来，这样子位置根本就很难对，那我直接接上无线跟焦，这样子我做好，然后我就可以直接看着荧幕我自己来对自己的焦。因为我的焦其实还蛮浅的，因为我光圈开4，但是我在35端，所以我的焦还蛮浅的，所以我只要稍微往前一点点就会超过，就我就会模糊，或往后一点就会模糊，所以我如果跑过去跑过来，因为位置很难去对，所以无线跟焦真的是超方便。那收音的麦克风我就用一只轻脚，然后用 Noga 手臂直接 boom 出来，越靠近我越好。那我就直接下手，我懒得 boom 到我的头顶上，那会花比较多功夫，而且空间需要比较大。那我们觉得下手其实没有差太多，而且我们的镜头是用 35mm， 所以只有拍到大概是胸上而已，所以我的麦克风可以飞得蛮近的，声音就会比较干净一些。最近我在研究如何处理音讯的部分，那当然环境越安静越好，这也是为什么我都脱光衣服拍照，因为真的超热。那我在平常拍影片的时候，我也会把我的电风扇跟所有的窗户全部都关起来，能多安静就多安静，所以真的是房间跟烤箱一样。那如果我可以开启电风扇，甚至我可以在就是电脑桌机我还持续开着有嗡嗡的声音，但是我如果可以后期把它处理掉的话，我应该就可以把衣服穿上。没关系，这是我还在研究的部分。那如果大家对后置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在下方留言，如果你们想要知道更多的话，我可以跟大家分享分享这些后置，就是剪辑跟处理音讯跟影像的部分。好啦，我们直接来开始拍摄啦。OK， 那我们就把我们的影片拍完了，那剪辑完的影片会放在下方链接，有兴趣就去看一下吧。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拍片日常的分享影片，那当然喜欢这影片按个赞，订阅频道可以看更多的相关影片。那这里有一个全部的日常影片 playlist， make sure you check it out。My name is Kai Yuan, and I will see you guys next time. Bye bye.